大卫·维斯特在推特宣布退役，我有幸能够实现童年梦想，在 NBA 打球，经历了15个赛季后，我决定退出篮球比赛。我对一路以来家人、朋友、教练、队友、球队和球迷的支持感到谦卑和感激。我感谢任何曾为我喝彩、支持我、为我祈祷，或者只有只言片语赞美之词的人。相信自己，毋庸置疑，欢呼吧。维斯特上赛季效力勇士，他是2003年第18号秀，15年职业生涯两次入选全明星，两次夺得总冠军，职业生涯场均 13.6 分 ,6.4 个篮板 ,2.2 次助攻。维斯特中投精准，防守强硬，上赛季打出今年最佳状态，场均得到 6.8 分 ,3.3 个篮板，投篮命中率 57.1%。